期是来帮我的吧？这学长刺客，我们看了得哭啊！你信不信用这个榨汁机也可以做冰激凌？你们肯定会好奇，这个榨汁机它不是越榨越细的吗？它怎么会榨成冰激凌呢？先选个芒果。你看，就在那头二十节课，我就自个儿就下来。这个机器是来帮我的吧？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天然水果冰激凌吗？那啥冰碴都没有，特别细。第二盘火龙果宴，哇！这个色彩就很好看了，哎呦，好冒啊！做的好细腻，一点冰碴都没有。乌仔榨个黄金奇异果，这不是三拼吗？你看甜酥，是火龙果的籽儿还是奇异果的籽儿？你都说不清了。哇，这画面还错，吃完我就想来文松那表情，刺激！一会儿咱们再榨个西瓜冰淇淋，有点不太正常。我吃，我还得忙活着。哎，我像不像泰国的西瓜薄冰美女？不像哦，这会儿还得甜住啊。嗯，这瓜买的熟的，这不好吃，这没有西瓜味儿。